道刮目相看的吗？刮目相看吗？我的天！因为我跟他合作过，看他很久。虽然没有得奖，因为我跟他合作过，看他很久，我真的很想讲，就是真的是刮目相看，我们没有认出来，我真的吓一跳。加油！加油！变化好大，不见不散。等你再合作。OK， 谢导演。就我刚刚很感动的是，我觉得。李安导演是我的一个贵人，然后他在我人生最低潮的时候，我遇到一些事情的时候，其实那时候全台湾没有导演来问我，然后李安导演他选择当第一个用我的名，他给了我那个上面拍的机会，然后让大家才又重新看到我，所以其实我真的对他是满满的感谢，到然后他就这样对我说才好。就是他真的是一个很温暖的人，然后很善良，对晚辈，对照顾我们的小孩，这些很感动。男主角就是在那个他们跟你，没有，其实我自己也觉得，我这么带走了，毕竟他那场戏真的大家都看到了，我们共那场戏真的太厉害了。我自己其实我跟遇到康仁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说，我看了两次那场戏。我自己一直在想，我身为一个演员，我在想说那场戏如果换作是我演的，我觉得要100%做到，所以我发自内心的。那个时候你有说，我最不想挑战两个角色，一个是医生，一个是律师。那现在你以医生这个角色受到这么多瞩目，有没有考虑以后有机会先看看律师，或者其他你意想不到的角色？没有了，其实我觉得演员是这样讲，都这样讲，但遇到了，你遇到一个好剧本、好导演，他叫我演什么，我就演。那如果君阳导演说律师，那我当然就演了。那我会跟他讲说，我想演一个话比较少的律师。我这我们可以讨论嘛。西瓜与肉新闻开始了。吃下面鱼精子，真的，他这个是完全没有腥味，这辣面拐关了，拐关，按赞订阅加分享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